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不健康，好听的音乐分享一下。我一身龙啸凌云志。随着2022年北京冬奥会一开幕，这首冬奥歌曲《雪容影》火遍大江南北，音乐中将一种更快、更高、更强的体育精神展现无疑，引起奥运健儿和广大网友的同频共鸣。从老之正感动你，神州铿锵一万骑。这首歌在各大音乐榜单独占鳌头，这朗朗上口的歌词，感天动地的节奏，令无数网友精神为之一振。无数网红传唱和改编，拉动了新一波网红经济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雪容影不但在国内热播，不少国际友人也格外喜欢这首歌曲。很多国外网友表示，虽然听不懂歌词，但就是喜欢。于是有国外网友出了英文版，听起来还不错，蛮有味道的。而这首歌是作曲家包胡尔茨为2022年北京冬奥会创作的，由张杰演唱，发行于2022年1月。张杰有力的声音，豪气万丈，铿锵有力，恰是豪气冲天的冰雪容影，气势磅礴，引起听者强烈的共鸣，让人热血沸腾。这首歌将赛场上的顽强拼搏转换成催人奋进的驱动力。而另一首是周深为冰雪运动献唱的冲绳，用音乐描绘运动健儿们美丽勇敢的矫健身姿，诠释了中国运动员们在赛场训练场上的信念和坚持。清脆的钢琴声和周深纯澈而富有力量的歌声交织，完美展现了运动员们淡定纯粹的内心世界，唱出了运动健儿们拼搏不息、奋斗不止的精神，满满的正能量。小伙伴们觉得这两首歌好听吗？欢迎到评论区留言交流，喜欢的小伙伴点个赞，转发加关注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